朋友们，大家好，我是武师家，很高兴又到了周末我们见面的时间。今天我们讨论的主要问题呢是冰箱不启动、不制冷的问题。由于造成冰箱不启动、不制冷的原因呢非常多，我们前期视频呢介绍了压缩机的启动电容所造成的冰箱不制冷、不启动的问题。今天我们主要重点呢是讨论非常常见的一个现象，也就是说冰箱压缩机的启动继电器坏了而造成的冰箱不制冷不启动的问题，也就是我现在手上拿的这样一个元件。实际上呢，它是一个 PDC 的热敏电阻，里面呢是一个圆形的半导体的电阻，所以呢有人也称为陶瓷开关。今天我们的介绍呢分为3步，第一步呢，我带大家一起去打开冰箱的后盖，找到启动继电器所在的位置，并且取下来，同时呢跟大家解释启动继电器发生问题以后压缩机所表现出来的一些现象。拆下来以后呢，我跟大家一起来测量这个PDC 启动继电器的它的电阻，并且呢做相应的说明。当我们的冰箱的启动继电器发生问题的时候，我们打开冰箱，在这个冷藏室的灯呢照样是开着的，但是呢冰箱不启动、不制冷，所以呢这个里面温度呢不低的，是常温的状态。这是一台250升的冷冻冷藏箱，现在呢通电已经10分钟左右。现在我们过去先把冰箱的电源呢先拔掉。我们现在看见后底盖呢有一个白颜色的，现在我们用螺丝刀呢把这个盖子呢打开，先呢暂时放在旁边。我们在压缩机的顶盖上呢看见一个计水盘，这是拿来计聚冷凝水的。好，我们暂时呢把它放在旁边。现在我们马上用手摸冰箱的顶盖，因为刚才我们通电通过10分钟，如果我们感觉顶盖上是温热的或者是热的，那这个时候呢很有可能是因为启动电容坏了，这就是我们上期视频所讲的。如果是凉的，这很可能启动继电器坏了，所以这个感觉这个现象呢对我们来讲呢是非常有帮助的。当然这个和压缩机的这个接线呢很有关系，但是有的压缩机的接线呢，压缩机顶盖也是温热的，有的压缩机接线确实不一样，所以除了现象观察呢，我们也需要进一步的测试确认。现在呢我们用这个一个螺丝刀把这个金属条敲下来，然后把塑料的接线盒盖子取消掉。在这个盒子里面的右侧呢，我们很容易发现这个启动继电器的位置，然后我们用手往外拉，那么很容易呢就把这个启动继电器拉出来。好，现在拉出来了，放在我手上，这样一个东西呢就是启动继电器。为了方便起见呢，我们把压缩机旁边这一套电器元件呢都拆下来，包括呢启动电容，第二个呢是这个启动继电器，还有一个元件呢就是压缩机的过载保护器。好，这就是我们刚才拆下来的启动继电器。那么它有3个这个接线端子，左边一个，右边2个。右边2个呢实际上它是通的，在左右两边分开呢实际上是一个半导体的陶瓷片，也就是这个热敏电阻。当这个常温下它具有一定的电阻，当通过这个热敏电阻的电流增加的时候，那么陶瓷片的温度升高，陶瓷片的温度升高以后呢，它的电阻呢就增加的非常快，增加到无穷大的时候呢，就相当于使得这个左右两端呢就断开了。我们首先拿在手上呢，我们可以这样用手摇，如果它里面已经坏了的话，我们就能听见里面哗哗哗哗的声音，好像沙子的声音，就表示里面的这个半导体的陶瓷片坏了，碎掉了。现在呢，我们来测左右两侧的这个电阻。数字电表呢，我们先打到这个测电阻这样一个位置。现在呢是无穷大，我们把2个接线端短接，看到它电阻呢是0.1，这边是好的。然后呢，我们来
测这个左右两端。大家可以看出它的读数呢是19.7左右，也就是20欧姆左右。右面两个端子我们测出来是0.2、0.3欧姆，也就是说它相当于是通的。启动器的型号看呢，它是 COP2-15，常温下的电阻呢应该是在15欧姆左右。然后我们测出呢是接近20欧姆。由于这个启动器在压缩机上已经用了10几年，所以呢它的电阻值呢有所升高，这是非常正常的。我们测出的电阻比这个正常的电阻呢大许多，就表示这个启动器呢已经坏了，不能用了。朋友们，这就是我向大家推荐的如何简单的诊断或检测启动继电机的方法和步骤。如果你有什么疑问，对我们有什么建议或看法，欢迎你在下方给我们留言。好，谢谢你的观看，我们下次见。